我们看到世界上有四个古老的文化，中国、埃及、罗马、印度。罗马是老早不见的。我倒问你，为什么一个文化会不见呢？好像各位多读一点西方的书，你会发现西方老告诉你，这是个不连续的时代，不连续的时代。英文叫做 discontinuity， 它是不连续的，它是中断的，就是一段一段一段。可是我们中国的历史它是连续的，从来没有不连续过。我们只是起起伏伏，起起伏伏，但是它永远是连续的，我们从来没有中断过。埃及跟印度曾经亡国相当久，后来很努力才复国。我们没有，我们只有兴衰，然后隆，在一阵子就是没，但是从来没有亡过，从来没有亡过。为什么中华文化能够绵延不绝？中国历史能够再怎么样，它也是一以贯之，是什么道理？就是靠这部《易经》，就是靠家庭观念在支撑。